我考试的时候有一个特别搞笑的事情，因为当时所有的考生到最后声台形表考完之后就有才艺展示，全都拉小提琴哦，美声各种琴我都在旁边我都懵了。最后老师问我你会什么啊？因为我会打嗝。对的，就是这个表情。有2个老师就说。有点意思，来，还会什么？说还会一边打嗝一边说话。来，来一个。哎呀！只要说到艺考最，但是要听爸爸的话，要打一个大嗝。你没吃饱吗？挑战喝啤酒会不会过啊？赶超了，应该连麻油鸡酒都不会过。我个人认为，你的身价给牛表了，感觉如何？好，给你。喝完啊，买不要啊！你又不会醉。哦。你再讲下去，我可能喝不下去。脏死了！哦，市场哎！哇！脏哎，超脏的。超难惨的。这可以上传吗？啊，超不会啊！不要了。超不卫生。我应该要剪接一下吧，超恶。大概20秒之前都在听我打嗝。哦，有人醉了啦！太贵哎！有人醉了。才不到先录一段，等下再来 Part 2，OK？等死吧，你们王八蛋！这大概有10几分钟吧。还在拍，干！快啦！下来。干掉啊，跟我们一样。你要撑场啊！喝这个。你是恐龙哦！啊，不要！啊，不要！好，开始。快点呐！快点！他是最变态的。Wait. Finish. Ah, 我操，太牛逼了！不想再打吐了。天了。
怎么了？很喜欢可以叫我喝饮料。服务员，干个这，我叫妹妹，她的小猫。服务员，我叫她干完，谢谢。谁说一定要喝可乐才能打嗝？哦，拜托。服务员，这才是王道，好不好？拜托。服务员，我叫她干完，谢谢。那个一打嗝，表演一下，来啊！10秒，30，40，谢谢。还是嗝啊？三个多了，哪一个？有两个，可以了。这旁边的动物扶摇而已。这小花扶啊！快点，1、2、3，扶摇。你看，他闭声个都是这样对吧？不要，我要吃你了！不要，这样，这么夸张？好啦，乱讲了，娱乐小品。开始，鸭子肉，不咋嗝。哦，我死了。你最厉害哦，你最厉害。快死掉了！再来一次。哦，不行，好痛哦！很厉害。他要连续的特强。我手都在拍着我，我手都在拍着我。阿姨，可以吗？继续听，我还在录啊。真的，没有拍到脸。哎，好痛！哎，哎。你们看。父子城给大家搞的什么奖？帮我把手机挡住了，帮我挡住，我要拍掉，太惨。老师。正常在哪边？
帮你打一下，帮你打一个，帮你打一个，帮你打一个，打什么？打一个嗝。我放这边。OK 啊。都没卫生。啊，绿绿快了。这里打嗝啊！可以到1、2、3、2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、21、22、23、24、25、26、27、28、29、30、31、32、33、34、35、36、37、38、39、40、41、42、43、44、45、46、47、48、49、50、51、52、53、54、55、56、57、58、59、60、61、62、63、64、65、66、67、68、69、70、71、72、73、74、75、76、77、78、79、80、81、82、83、84、85、86、87、88、89、90、91、92、93、94、95、96、97、98、99、100、101、102、103、104、105、106、107、108、109、110、111、112、113、114、115、116、117、118、119、120、121、122、123、124、125、126、127、128、129、130、131、132、133、134、135、136、137、138、139、140、141、142、143、144、145、146、147、148、149、150、151、152、153、154、155、156、157、158、159、1